Halo teman-teman, balik lagi di Band Gaming Channel. Ya, dan kali ini gue bakal nge-review manor baru dan map baru ya di gameplaynya, Identity Beta Tester. Di sini kita bisa lihat, jadi di manornya itu kita bisa pakai survivor atau hunter berbarengan dan tidak transparan, Bung. Jadi satu tim itu bisa pakai survivor atau hunter sekaligus semuanya dan enggak transparan kayak detektif. Kalau satu timnya. Jadi enak kalau bisa foto-foto gitu. Duh, dan mungkin yang bisa ganti survivor di dalam manornya cuman RM-nya doang. Dan kurang tahu juga sih gua. Tapi kayaknya bisa sih. Bisa-bisa. Semua ini bisa ganti di manornya tuh. Jadi ada hunter, smiley face, joker sama Joseph. Ini seperti di lorong. Nah, dan sekarang kita bakal coba di map baru. Nah, di sini ya. Oke, pertama kita jadi survivor dulu aja. Oh, kenapa ini? Oke, udah bisa. Kita pilih sir. Oke, langsung aja lah. Skip, kita langsung main. Let's go. Oke, kita tunggu aja. Masih lama. Nah, kan. Oke, dan kita lihat di sini bisa map baru ini posisinya berada di indoor ya. Jadi posisinya ada di dalam ruangan. Dan di dalam rumah lah, atau sepertinya sih ini asrama, kayak asrama gitu. Tuh ada tempat tidur. Oke, kita bakal lihat-lihat lagi. Itu ada kursi roda. Kayak pintu penjara ya ini. Tuh, kayak pintu-pintu penjara, anjir. Tapi kok ada ininya segala. Ada tempat tidur ya, kayak asrama gitu. Tuh, kita lihat putar-putar dulu. Oh, ada kursi roda lagi, ada tembok bolong. Ini pasti Hulk nih, nembus-nembus tembok. Oh, itu ada kertas terbang, bro. Ngeri anda, ada hantunya. Oke, kita decoding aja lah, coba di sini. Piano. 哦,不定真的太好了,謝姑姑的手套。這樣子吧。那麼。Oke, beres, kita puter-puter lagi map. Nyari-nyari dulu chipper nih, tempat posisi-posisi chipper di mana.
temen gue. Itu palet tuh. Oh, di sini ada apa tuh, piano. Dan di sini ada kayak ruang apa ya, kantor depan mungkin. Dan di sini ada terasnya, tempat-tempat duduk kayak gitu, air mancur, lampu taman, kayak tamannya lah. Di sini kayak tempat ini apa ya namanya, tempat UKS yang kalau ada yang sakit gitu, kalau di sekolah ya kan suka ada yang kayak gini. Tapi pintunya kayak pintu penjara anjir. Nah, kalau kalian lagi posisi kayak gini, ciper sisa satu, teman lagi ada yang diangkat pakai balon mau diikat, ciper jangan langsung diselesain. Diselesainnya nanti kalau udah ada yang diselamatin, terus ada yang kehit lagi, baru beresin. Kayak gini, lihat ya. You go first, biar cepet. Selamatin, ayo. Nah, udah diselamatin, jangan langsung dikelarin ya. Tunggu ada yang kehit. Nah, kalau kehitnya pakai jaring, jangan langsung. Oh, tuh udah mati tuh. Langsung, nah kayak gitu. Jadi ada waktu jeda buat kabur gitu teman-teman kita. Gate-nya tadi di sebelah sana ya. Oh, ini nih. Itu hunternya tuh. Ini sih menurut gua mapnya surganya buat si Spider-Man ini anjir. Kalau Survivor menurut gua surganya Priestess. Priestess enak buat tembus-tembus tembok, muternya juga harus jauh lagi. Oh, ditembak, coy. Jadi gate-nya ini pure di dalam ruangan gitu. Jadi kalau kita exit gate itu exitnya keluar ruangan. Jadi keluar rumah gitu. Exit gate-nya tuh. Jadi kayak keluar asramanya, gimana lah. Kalau dia pakai high graphic jadi gini anjir, kalau darah sekarat atau mati. Suasananya kotor banget, asramanya jarang dibersihin. Oke lah, teman-teman kita udah lolos 3 orang, berarti lumayan lah, tenang. Nah, kita lihat di sini manornya lumayan luas itu. Ada perapian, ada itu. Nah, dan gua kira di sini mungkin ya, jadi manornya itu ada beberapa ruangan yang bisa dimasukin dan bakal berganti seperti ini.
Nah, kan ruang tuh pada keluar dari pintu ya kan. Jadi kemungkinan ini manornya bisa masuk-masuk pintu gitu. Lihat itu hunter-hunter pada berkumpul, anjir. Kapan lagi hunter bisa berkumpul kayak gitu ya? Enak banget bisa foto-foto.我摆的，哇，做的好棒啊！很有意境，很有意境，是吧？写的怎样？萌妹都要笑哭了，萌妹都要疯狂砸钱了。我都想买个小红帽放家里自己看了，你知道吗？以后有了，快！这消音我们不好意思，我都。 怎么进库存服？你得先有护援服账号，护援服账号越好弄。嗯，我还想进一个有护援服广告的，有广告的那个东西再给你。哎呦，我叫什么？你要护援服要记得呀。打雷乐。没有啊。没有啊。啊，公联服全角色，你告诉我没有啊？哈哈哈哈哈哈！都跟真的一样，这家伙从角色全免费，你告我没有？欺负我没玩过公园服？这是个魔鬼。迷路了咋办？迷路啊！我在教堂，我在这个。哎，别！这是谁呀？干嘛？你。别追我好吗，小哥哥。 十六，你在电梯里面那边是吧？我看。哦，你回来了呢！哎，不打不打呢。不打吗？不打。我出不去，你厉害呀！走呢，宝贝，再给你赌一下。你真棒，小哥哥。啊。你知不知道？我是。哎，你这个短板翻，你必死！你今天必死在这里。 你的鼻子，鸟，这什么屌地方啊？没了，鸟，鸟你！我鸟，那你是走你是不？什么龟刀啊？哎，完了，我迷路，张图。还敢嘲讽我？你今天不死，我。第二只鸟出来了。对啊，让你不打我鸟。哎，我迷路，怎么办？太疯了！这么快吗？第二只鸟，惊了！我靠，死胡同。 啊，进去了吧，你怎么知道？给你封一下先，好吧？啊，我把这给你踹一下。哎，这怎么办？这他喵是个死胡同。撕了吗？对不对？看我发的信号了吗？我靠 ，VIP！ 哎，我日！啊，怎么回事？我这能量，我走死胡同里了。 哎呀！哦，这样好像。哎呀，地下室天宝贝。我日！怎么会有那种房间啊？惊了！这个房间贼火的。那他妈谁进谁死啊？这个有什么意义啊？那个房间。我是有点柬埔寨天空进来的气质。看呆了，怎么办啊？救救我，小哥哥！哦，我的天！ 这个是钢筋房是吧？钢筋房有一个大窗。有，反转，小哥哥。这个地方墙，哎，这个墙不能弹。啊，我贴了半天墙。我爸了，小哥哥。我爸了吗？好像是。他刀可菜了。对啊。我刀可菜了，这刀就正中你下怀。来。哦，下怀。方向，方向，方向。OK。方位，方位，方位。这里我又迷路了。 没想到吧？我看你能笑到什么时候？哎呀！你看，这里短板就是我的天堂。什么？耶！什么？哎呀！咬好劲了，咬好劲了！咬好了吗？好了。我一口把你喷成地面。你怎么回事，王老板？一百二十秒了，你他妈要喷我了！哎呀！你这个喷狗，反正挺凶，就是杀不死人。喷狗，喷狗。
我多少时间是鸟了？哎呀，我说发射了！哎呦，白雪啊，你还编我诗？太黑了，我看不见。哎，快救救我！我马上用鸟了。祝你什么呀？你又来两个了？喷狗编我诗，我没看清嘛。别！哦，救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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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对对对对对对。 偷呀偷呀偷呀，可以偷，他走了，他走了。他走了，他走了。哎呦，带什么技能啊，小哥哥？我救我。那挂在老鼠门。哦，传送！哎，老兵！哎呦！哎，被骗了吗，弟弟？哎，他没遇到咱。快去老鼠门，快去老鼠门，快去老鼠门！你干嘛？你给我开！哦，我干嘛？你说我干嘛？哎哎哎！哎呦哎呦！你觉得刘丽能捉到老鼠门吗？不可能。 老鼠冲锋，让我看一眼老鼠们。发个信号，我在挡呢，随便躲。这条路上好多板啊！怎么没一刀斩呀，惊了！往前，往右，我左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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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左
点，要不你们早死了。哦，早死了。没点屠夫的点，我是零屠夫点给你们打，你看。真的吗？是啊，我一刀。哦，怪不得。怪不得。怪不得。没有一刀斩，轻了。看一看。好，不管。管你真菜，管你真矮，还要管群魔乱舞，你打人，管你真像个管，反正你要打人了，管还有一个，你看你们脖子往上仰着，45度仰望天空，像个铁憨憨。我在小姐姐，憨中憨，老管你真的甜瓜，不是真的笨逼，真的甜瓜，录下来了，已经给你录下来了，我是最高的，我这个帽子就。比他们高多了，我美不美？啊，你好了，哟啊，点好了，点好了，你点好了，点的有点小碗，哟，哦哟，又是他，又是来，哦哟。来让我打瓜、哎呀哎呀，复仇了那要。有复仇，我给你打屠夫，你复仇，杀别人先。那肯定要复仇啊！你追了我一把，我不复仇，我干什么？我几次看你复仇呢？来，对呢，对，我跟你说，我肯定不想。好的呢。我不说那个门，我自己有洞就行了。你配用我那个门吗？看那个门。哦。猪猪冲锋，哎，我点一下，我没第二名，没第二名就没了这个游戏，这张图没第二名就没了，真的。啊，你小婊子应该跟我同等技能啊！哎呦，那肯定啊，我跟你同等技能，我什么都没带，大家都看到了啦。有，我在这个雷电房，他在七点门，他在七点。禁闭室吗？你说雷电房就有张杨永信。不是，我在这个地方全是床。我在哪呀？我怎么说洞洞哥了？哦，鸟鸟哥。我是谁？我在哪？祭司是王冠哦。什么叫祭司是王冠？你开始。我迷路这个图。我也迷路了。我真迷路，这里刚我没来过。我现在还没找到记忆点。那人呢？打洞了，怎么打洞了？我来溜，人呢？你给我出来，你别溜了。哎，拍我头，我干您老师。哎呦，反向开洞呢。难道我绕了一圈回来了？闪现，干您老师啊！那必然是要闪的呀。我跟你讲个不好的消息，就是调香师逛到现在了还没修电机。监控在哪里啊？我找不到。我不知道啊，我这是人吗？你人呢？我找
往右拐，对对对，就哎哎哦哦，原来是这样，太棒！六你真好，我靠，没动了，惊了，开始撞。六你真好，哎呀，六你快修六。那我们修完再走吗？第一个两。对，你修完再走吧。你肯定砍我。我不砍你，我靠，你就走了？你对我信任就这样吗？我第一个亮的电机、啊。这边没电机，你往这来干啥、啊？我在找电。鸟留着过年吃席。啊！你没要过鸟呀？哎，这里有个，长得不错哎。怎么这么多死胡同房间？完了，我也没听。哎呀，小哥哥，哪里跑啊？你开个洞啊！啊，开个洞啊！十六就刚从你旁边路过。你开个洞啊！哎呀，怎么没有洞了呀？这个这么水量开干嘛？哎呀，那个什么，绿十八的手套。不知道谁修了呢？完全不知道修哪。哎呀，只有两台了。哟，两台崭新的，只有两台。完了，找又找不到了。难不成摸了个魔术棒？没办法，没办法。哟，这个人有福，他幸福。哎，你们又过来了，唐老师，你电机怎么修了？我修完一次。啊，管你真猛！听不点了，听不点了。小哥哥，你别跑！哎，真修完了。完蛋！怎么走这么快啊？我现在我心跳。这边是死路，你往哪儿走？哎，我暂时找不到电梯了。你不用说不就说嘛，还非要闪一下？我犯贱，我真的心都崩了。你看看他还在逛街。看看刘念有没有修电梯，我看一眼。修了，他修了一台，他修了一台。还一台崭新的，不是，还一台崭新的呢。今年还在逛街、啊。我给你，给你锁，公锁心语。你不用，我给你锁起来了。他们没强人锁难。修新电机了。强人锁难。哎，我有那个自动瞄准哎。不是，怎么他来救人了呀？他在逛街。那完了，那我要怎么修？太。你救呀！你不救我呀？你啊？怎么回事？哎，啊！哎，我这个按键，我这个按键。哎呀，哎呀，这谁顶得住啊？这边是地窖，这边是地窖。我这把连电梯都没有看过。电梯的呀，刘年，你怎么可能找不到呢？我真的找不到电梯了，我从那边逛了一圈，里面呀。房子里面100%会有一台，这边肯定有一台啊。具体都在刷。人人呢？人人没没了。我就修了那个里面，我不知道叫什么地方。这地方的电机呢？是在最开始的那个地方吗？那人人溜溜了。我找了一圈电机。哎呀！偷人呐、啊！这房子里面可能没有。就不要打钱的可能。要你要提前说。要。你别叫刘英。要快给啊快给啊！必要的给啊！再不给没了，再不给没了，快给啊快给啊！然后我心跳。我要鸟能套你身上，我啄瞎你狗眼。那还挺可惜的。修了吗？出不去。快跑！我们再修哦。地窖了。地方地窖，你还没找
到定级吗？能救吗？还在跑？不能不能。我迷路了。我迷路了，我也迷路了。能救吗？你来救我，你往这来，对对，往前走，往前走，对对对。别往前走，别往前走，别往前走。我不知道按哪个键救人。救不了，别救了，别救了。你看提示就行了吗 ？Q 啊 Q 啊，默认不是 Q 吗？我不是。怎么？你先挂他了，这不啥呀？挂吗？哎呀！我没过半，他不会挂。怎么？他追你们了吗？没得给鸟了。鸟交过了？没交十五秒。我可以送他来得及。你要转换门，闪现！哇，你能自摸起来吗？不能，不能，不能自摸起来，不能，不能，不能。原路返回。这把走电机，这把走电机走的，要是别的图，这把能赢，但是走电机走了。今天没熟过图，没办法。没办法，走出去啊，这边。你在哪儿啊？你来老鼠门，哦、有人去森子门搜你了。我来了，我来了。我带你，我带你走老鼠门。我知道，我知道。他在地窖，这附近有地窖的。对，有地窖。哎，我进死胡同了。没事，好，不是这，不是这里，不是这里，你继续跑。15号病房附近。15号病房。15号病房附近。病房。你墙上看。不在这，不在这个，不在这个。往那边走，石头能给他个鸟吗？石头，等一会儿。给鸟让他自己找地窖。石头，你走啊，你走啊，走啊。石头，不是那，不是那，知道他在这。不是那，反了。这边。这边有的，前面。那边，你没看见吗？出去不就有声音了吗？有声音他就听见了，他就找哥哥。小哥哥，别跑！住在前面。我都看到了。住在，你走吧。刚才哦，放掉我嘛，放掉我嘛！哎呀，放不过，放不过！放掉我嘛！哎呀，这谁顶得住啊？这把我修的都比六年修的多，好吗？哎呀！好吧，你说修了几年？你找不到。管他是几号房，我知道那个在哪，我不记号。我刚才看到那个，我知道那个在哪了。然后我复仇成功了。就在你刚才走的那个地方，你直接就反走了，不知道为什么。他是不熟悉地图，复仇成功了。明天就传。这个图啊，要是你在公园服提前熟悉啊，你到时候到正式服头都变了。也太打了，不上排位上九，他可能不上排位。六六哥哥，你要不要玩个那个，还是我玩个那个呢？这职业的别看了啊。六六哥哥，你玩不玩那个？哦，你真好，六你真猛。这把我应该熟悉了，我已经知道路了。我的心已经打了3把了，3把已经够了。我来仓库。机房旁边仓库，有人在监控室，谁开的监控？有人开局就在监控室哦。屠夫开的，人家没说话，那就屠夫开的，他知道我们动。老白在老鼠门，知道了吧？迷路了。十六开。往最角落那个监狱去了，往最角落监狱谁在修？快走！我在花园修。监狱莹莹，谢谢范范的手套。我走不了呀、啊！我看到那肖一梦的手套，监狱有人修是吧？那我走了。花园刚才有一次心跳。我知道现在为止只知道监狱有一台，然后一个大的地方也有一台，另外就不知道了。我他妈撞脸了，又完了！这把我也要开始了。不是啊，我说的，哎，你这边是病房，监狱是那边，啊，这也是监狱，两边监狱，他在老鼠门那边的监狱。啊！找到电机的影子了。有人在修啊，但是开局追的这个的话不好追。哇，
我终于找到电梯了，我都要哭了。救我，快修吧，救我，快修吧，不好溜，这地方没有吧，大点。嗯。有点造假。嗯。没有。嗯。哇，这两个真是没有。这就是监狱牢房呀！我快修完了，快修完了啊！自闭。这是病房吗？这也不像病房。哎、我自己放的死没事。哦，疯人院，那就是病房。那改造一下，疯人院跟监狱没什么区别。钢琴，我的钢琴。陈静一刀，我在禁闭室。我逛了半天，今天真的。祭司，我跟你讲，寂寞了。祭司真的放了两波门，拉就是，我得绕一个挺远的路，我还得拆门，还得绕。我没有在大理。打这张图，我觉得屠夫可以，屠夫要搬蜘蛛的，哦不是要搬祭司的。这张图，不能不应该不搬老头吧？哇，你真快啊，小哥哥，那飞一样。哇，到不都到不了，这么远的吗？到不了吗？那我修了。卡满来得及，卡满不了的，修，不修了。最后一台在哪？最后一台，你们人手都有一台，人手有一台，随心量，随心说一下就好了。我点亮了。我在还找，在钢模。满血的钢模是吧？对。因为你这么猛，我操！你修这台。我钢模10%。六六出发，六六。我也去扛大，我也去。打不齐啊，他10%。没办法。他在这里面就有办法。四步满了，速度那么快，提早过来把四踩完。哟，这么猛吗，先生？哎呦，哦，原来你在这儿啊，先生。打救人类。你们又不打救人问，还天天埋怨救人问，我真的是，我又不想玩救人。压好了吗？你倒是进任务呀！哎，奶师，别看他不好意思。小哥哥别，小哥哥别，哎，我什么都没干啊，别杀我啊！重眼拔丝，先靠过去。那我肯定，哎，我在地图的。你们走老鼠门。绕到另一头的哈，另一头。哎呀！不然全用完了赶路。这问题太大了，真的太大了。哎，老鼠门。我怎么修电机修到最后一无所有啊？他去你们那个门了。啊啊！爬行加速天下第一。哎，你错过我，别碰我！啊！哎呦！龙皇的手速。刘师兄，你一起发射。我这压神呀，该狙16就赢了，这把，这把就4杀了。不是，刚才我神要去要锤他身上是厄运，如果这个厄运打你身上，你不就直接倒了吗？然后凭什么打我是厄运啊？啊？凭什么打我是厄运啊？那我打他都厄运了。打他是厄运，你打我不可能是。好好好，真的好有道理啊。那你打我，他就跑出去了呀。
不会啊，我刚刚不把你卡住了吗？你俩不是不换位置？他在里面好吗？哇，你那么是五彩雍南啊？我们玩四个雍南嘛？你说的也不无道理。对，太多了。哎，这个东西怎么样啊？不怎么样吗？都不是很带吗？带你撞脸怎么办呢？先不说撞脸，就是。撞脸们死了，狗和牛，狗也能哄狗牛，但没有鬼能力啊。撞脸们就只能死了。小姐，对啊，撞脸就死了。大腿幸运儿，老狗好狗冲锋。我大听我这秃了，狗不来，狗不理包子。电击我惊了，真棒棒，真羡慕你。有来电击，这中间不是图，没事，他不知道自己在哪，他乱找现在。就开始撞脸了，我是你。你去吧，你去我这台，你去我这台。撞脸了，大厅撞脸、哎。你干嘛？大厅撞脸要自闭了。哎，怎么两个调师呀？对啊。不知道呀，他不是选的先知吗？你不是选的先知吗？你选的先知，然后我也换了，你也换了。一直先知，他不追不追佣兵了。姐，我早就换了。你好呀，刘年，你好呀。哟，完了，祭司。狙祭司没用的，你别追我。干嘛呀？我没这个说。我俩。哎。哟，居然拆我丝！你说你何必呢，小哥哥？啊，你在这打啥呢？我在警示中。雪哥哥，看我这个地方看我吗 ？OK。次元反转。你怎么不翻过来呀？哎呦！进去再进去哎呦，这套图祭司真的无敌，真的，你屠夫不败祭司真的这你能做啊？你洞都被锤掉了，我迷路了。你好，迷路了？对啊，他为什么在这地方放了两层浴室在哪？我想去看看。这张图有两个浴室。迷路了，我这边在浴室。弹钢琴去了。你好，你好。修完了是吗？那我去弹会钢琴。钢琴在修。钢琴房在修，在修。一下午，然后我还做了两期。陈老板，我们继续，你懂吗？我懂，我懂。记一下，五个地窖各方面位置地方，就电机所有电机刷点现在不行。哦，舒服。我来了。你那个地方修完了吗？你？哎呦。哦，我先锤！快走，快走，快走，快走！溜了，溜了！是魔鬼吗？刘爷，过来就吹！你真狠，你！piano修了吗？刘爷？piano能补。去我了，去我了！要踩死了！哦，追，还在追你，还在追你，追祭司！我快修完一台了。是全给你踩光！我俩去大厅门自己修，我大厅门还有台电机。你好。OK。你先跟我来大厅门，来。有心要还是追你？大厅有一台，大厅门有。你为什么要追祭司呀？你是不是没人追了？哎，我没看见，完了这。哎呦！鸟。有机会了，有机会了。疾风剑好。要鸟吗？我才是。要鸟吗？来，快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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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了，他还追他，他追他，还追。大厅门有一台，还有哪里有啊？你叔叔，你去找我，我去大厅门，你再去找一台吧。我不认路。知道位置是吧？我知道，我知道，我刚看到了。病房有人修了吗？病房必刷一台，病房。这是大厅门有一台。病房在哪？病房有人刷吗？不用去吗？我在修大厅。到25号病房。哦，病房我没修。餐厅走病房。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修。餐厅没电，他还传走了。他传走了，他在台线吗？啊，你在干嘛？他传的地方有一台，他传的地方有一台，我去修。哦，那边有台电机。哦，帮我们找电机。你真好，你真好。在厨房，大家电机在厨房旁边，厨房旁边。你是老鬼吗？在厨房旁边。就是石榴说想看。先玩探灵嘛，先看情况啦，修修乐。
快走，他跟丢了，跟丢了，他快走。地窖摔在监控室，地窖摔在监控室。丢了哪？我还没看过呢。坐台在哪儿啊？我们坐台快修完了。他在撅我，他在老鼠门撅我，懂我意思吗？老鼠门。OK OK。手套用没了。怎么摸不了啊？来，你踹不踹？告诉我。那你告诉我们还有哪里有电机？撅我，撅我，撅我，撅不到，没事，撅我，撅不到。他要去自闭了，他要去自闭了，撅不到。你翻去干什么、啊？是不是很帅？啊？帅帅。看一看，手机。手啥机呢？露天也有台。我去病房了。露天也有台。露天是室外嘛 ？OK OK。大广场一台。大广场。露天一台，然后浴室一台。他站着不动，站着看电机，我就录。哎，25号病房没有刷呀？哎，病房没刷呀，好像。25号病房是地窖，五个地窖点，其中一个地窖。15号病房是地窖的点，病房应该会有一台电机，应该吧？这么大病房应该会刷一台。哦、啊，我去监控室看电机，哎，我去监控室看，我帮你。没找到，然后在另一边。传我了。啊，传露天，传露天。哎，我帮你看看监控室。OK。浴室很熟，你闯过来掀大门干嘛？你是不是变态？没有哎，真没有哎。我帮你看，我帮你看看看那个浴室可以修，浴室40。再见，弟弟。有那台没修？修了吗？有有有，刘毅，你刚刚经过了，倒车，在倒车的那个房子里。哦，我看到了，看到了。哦，在室外，我知道了，知道。这边有两个点吗？说明说他没刷一台的。啊！我长鸟了。这张图长鸟很正常。天哪！我吸了三只鸟了，我吸的真厉害。六六，你要死了呀，六六。浴室在哪儿？六六，我来了。六六，我走了。这台来补，老板看信号来补。浴室，巴士，我去救巴士。你那哪儿？我截去了，我不卡。80。80，小澡堂子80，小澡堂子就小澡堂子。我来了这个地方吗？你应该知道澡堂子，这澡堂子不多就。是那里。澡堂。这里啊。不用来了，不用来，修修修。修修修，刘云把我偷了。他去澡堂子，你们去病房修。他去澡堂子。弹钢琴嘛。你去吧。澡堂在哪里啊？病房又在哪儿？病房就是监狱嘛。21到25号上面有那个，就是你们说的监狱。迷路了，这张图起点跑到终点要跑一分钟，我感觉。哦，准备起。哦，我在室外了。起立。他在监控室门这边，监控室地窖，你们不要远离监控室。OK OK。开老鼠门，就开大厅门。我可以开老鼠门，我有手套。枪来。我的老鼠。为什么要追祭司？我自己这个门还有三分钟，咱们赶紧出去。又是祭司吗？来，老板能老鼠来老鼠门，我能帮你扛一刀。他不追我了，直接。为什么？你们大厅门能走吗？能输出吗？能走。大厅门能。我还能带走一张椅子。他来老鼠门了，你们走。他来老鼠门了。大厅门来。哎，我的香水呢？老鼠门，来老鼠门了。啊！你偷我香水啊？没有，你有，那走了，没有，带老鼠们。哎，进来啊！哦，哎呦，这谁顶得住啊？前一刻获得四出，真实是四出呀！这谁顶得住啊？这把我也不知道干嘛了，就90多秒了。这张图祭司真的屌，真的。你90秒对不对？你这我多久？那叫前门，没溜啊，没溜他，我就来回放动了，他就追着我踩动了。那我那把六你应该有120左右，差不多。不知道，反正祭司真的难。就那把两点跑图没修电机都自闭了，那把。真的就自闭。他不修电机的那种。我们享受最后一秒的时光。Dan lihat kita di sini ada 4 hunter cuy, gua yang dibully survivornya sendiri. Gua juga bakal coba ganti jadi hunter. Oh, ini jadi gini ya.
semua tim itu bisa ganti-ganti sesuai keinginan sih kayaknya. Jadi kalau kalian mau ganti jadi hunter juga bisa. Jadi tinggal diklik aja tuh yang di bawah kanan, pencet yang kursi yang kedua. Nah, di sini cari. Kalau yang kedua survivor, yang ketiga itu hunter. Di sini ada, bisa lihat kita di sini ada hunter-hunternya yang mana, dan skinnya juga bisa dipakai. Wah, oke. Okay. Mungkin sekian dulu aja video dari gua. Jangan lupa like, subscribe. And see you the next video. Bye.